现年50岁嘅胡培威喺社交平台上载咗一张接近素颜嘅相，睇佢嘅皮肤依然白里透红，仿如少女，不禁令人感叹保养得真系非常好。胡培威同单立文喺1996年年底开始拍拖，直到2008年结婚，两人婚后感情一直相当好，而且好少有感情出现问题嘅传闻。原来胡培慧一直有佢爱情保新鲜秘技。上年胡培慧在社交平台贴出一段短片，两人一起照镜嗰阵，胡培慧伸手摸老公单立文下巴，互动十分有趣。佢仲写住，其中一个令婚姻变好嘅秘诀就是当老公是仔一样咁照顾，两个人都非常可爱。